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聊一点什么呢？今天我想给大家介绍一下我的冰箱贴。我平时非常喜欢买冰箱贴，尤其是我在旅游的时候，每到一个新的地方，我都会来买一个冰箱贴，纪念这趟旅行。所以我家的冰箱上贴满了冰箱贴。我今天想给大家介绍一些有特殊意义的冰箱贴。我现在呢，已经选好了要给大家介绍的冰箱贴了。我们来一个一个的看。这个冰箱贴是我自己做的，上面的图案是一条小蛇，它是我的宠物蛇，所以我做了一个冰箱贴来纪念它。它的材质是陶瓷的，背面有2个磁铁。接下来的这个冰箱贴对我也很重要，它来自我的家乡天津。天津是和中国的首都北京相邻的一个城市，它是一个港口城市。那这个冰箱贴上面的是一个钟表，它叫世纪钟，是天津非常重要的一个地标建筑。它的材质是铁，上面的表盘还可以转动。这个冰箱贴来自北京的故宫博物馆，它是一个花瓶的样式，模拟的是中国古代的古董。它不仅是外表做成了花瓶的样子，你还可以真的在里面放水和一些植物。我觉得它让我的冰箱都变得更生动了。那下面的这个冰箱贴来自中国的丽江，它整体是用木头制成的，里面这圈是用的丽江一种特殊工艺做成的布料，布料上面描绘的是丽江的古城和玉龙雪山。玉龙雪山是丽江的一个很著名的景点，它最高的海拔有5500多米。因为海拔很高，所以它的山顶常年有雪，所以得名玉龙雪山。那在我当时去这个玉龙雪山上面的时候，发生了非常美好的故事，所以这个冰箱贴对我的意义很大。接下来的这个冰箱贴来自中国的成都，成都是中国大熊猫的生活基地，所以我买的冰箱贴上面有2只很可爱的熊猫。除了熊猫以外，你还可以看到上面有一棵荔枝树，然后这里用中文的繁体字写着顺顺利利。顺利的意思是 everything goes well， 但是这里的利它写的是荔枝的荔，取了一个荔枝的谐音。那接下来我再带大家看一些中国之外的冰箱贴。那这个冰箱贴是我在墨西哥的墨西哥城买的，它来自非常著名的人类学博物馆，它模拟的是博物馆中一个文物的样子。我觉得它的样子很鲜艳，所以我很喜欢。
接下来的这2个冰箱贴来自印度尼西亚的巴厘岛。巴厘岛是我度假很喜欢去的一个地方，因为它离中国不远，而且我很喜欢海边。那我为什么选了这2个冰箱贴呢？首先，这个冰箱贴上是一只海豚，是用来纪念我在巴厘岛的清晨去出海追逐海豚的经历。那这个冰箱贴上面画的是巴厘岛一种特有的花，我很喜欢这种花，因为它的颜色很鲜艳，而且我觉得这个冰箱贴的材质也很有意思，它是用木屑制成的，表面摸上去不是光滑的，比较粗糙。接下来的这个冰箱贴是我在非洲的坦桑尼亚买的，它的外轮廓是非洲大陆的样子，中间有一只长颈鹿。我当时在非洲看到了很多的长颈鹿，它们的个子很高，脖子也很长。那这个冰箱贴的上面还有一个山，它是非洲的第1高峰，叫做乞力马扎罗山，在坦桑尼亚。下面的这个冰箱贴是我在日本买的，那买它的理由就比较简单了，因为我很喜欢吃寿司，所以我买了上面有寿司样式的冰箱贴，而且它的材质也很特殊，表面是用刺绣工艺制成的。那最后要给大家介绍的冰箱贴是这个，是我在德国的慕尼黑买的。那它模拟的是德国的一种很著名的工艺——布谷鸟钟。那布谷鸟钟我相信大家应该都听过，它是以一个木屋为原型，每到整点的时候，这个上面的小窗户就会打开，然后就会跳出来一只布谷鸟，发出布谷布谷的声音。那我在选这个冰箱贴的时候，它其实有非常多的样式，一整面墙都是这种布谷鸟钟的冰箱贴。我之所以选了这个呢，是因为它的上面有积雪，而我每次去德国的时候都是在冬天，所以我就选了相对应的季节会有的场景。那我的冰箱贴就介绍完了，你最喜欢哪一个？可以在评论区告诉我，或者你有没有收藏冰箱贴的习惯呢？那今天的视频也就到这里结束了，我们下次再一起一边聊天一边学习中文吧。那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